这天，妈妈发现大熊丢在门口的书包，很是生气，但是走进房间却没有看到大熊的身影。蓝胖子猜测大熊肯定又去学校后山的森林里了。妈妈拜托蓝胖子去叫大熊回家。在森林里，果然就看见大熊躺在草地上睡觉。对于大熊来说，这里是让他感到舒服的地方。每次被妈妈和老师责骂或者被胖虎欺负之后，他都会来到这里独自待上一会儿。蓝胖子询问这次是因为什么心情不好呢？原来是胖虎找借口说大熊技术太菜，总是不让他参加棒球训练，这让大熊很是难过。但是在森林里躺了一会儿之后，这些坏心情就全都消失了。他现在只觉得阳光透过树叶照在脸上非常的温暖。也正是因为喜欢森林，所以想要保护它。看到草丛边上有游客留下的垃圾和杂物，大熊还主动掏出垃圾袋全部收集起来。没想到大熊还是一个环保主义者呢。蓝胖子为大熊能有这样的觉悟而感到骄傲，作为奖励便拿出了一个心形状的道具，只要把道具捏碎，然后撒在森林里面，就可以和森林心意相通了。大熊照做之后，竟然真的有了反应，一阵风卷起树叶，堆成了一张床的模样。大熊躺在上面，只觉得无比柔软舒适，结果一不小心就睡到了夜幕降临，差点又要被妈妈骂了。从那之后，大熊只要一放学就往森林跑，就连胖虎带他打棒球都没能吸引他留下。这天，他照例在森林里捡拾垃圾，却意外嗅到了奇怪的味道，居然是有人将没有熄灭的烟头扔在地上，差点就造成森林火灾了。好在大熊及时发现，并且踩灭了烟头。此时，一根树枝突然在大熊面前垂下来，似乎是想要他坐上去的样子。大熊有些犹豫地坐上树叶构成的座椅，结果下一秒他就被带到了几十米高的树冠上，在这里甚至可以俯瞰整座城市。大熊惬意地躺了下来，觉得这里真是个休息的好地方。这种时候，如果有点心就更好了。没想到话音刚落，就有一颗果子掉在他身上，大熊一下就猜到这是森林对他的款待。有了美丽的风景和舒适的床铺，大熊再一次睡过头了。等到回家的时候，妈妈发了好大的火，还惩罚大熊不写完作业不许吃晚饭。但是大熊现在并不在意被责骂，只要事后去森林里面恢复心情就好了。蓝胖子觉得这样有些不对劲，想要劝说大熊，但是又不知道如何讲起。况且蓝胖子自己也说过，爱护大自然是正确的，那么大熊的做法也就没有什么问题了。这天，大熊像往常一样准备跑去森林，但是半路上却被胖虎和小夫拦住去路。尽管大熊已经表示过不想打棒球，但是胖虎不知道哪一根筋不对，非要把大熊抓去一起打棒球不可。大熊一口气跑到了森林里面，没想到胖虎和小夫也追了进来。大熊走投无路，大声呼救起来。森林仿佛是听到了他的求救，无数橡树子从天而降，把胖虎砸得抱头乱窜。胖虎和小夫想要冲上去抓住大熊，结果路中间突然出现一个大坑，直接往下摔落。刚从坑里爬出来，又有一群蜜蜂飞过来包围了他们。这一下，胖虎和小夫只能头也不回地跑出了森林。大熊意识到是森林在保护自己，很是高兴。结果不出意料的又睡过头了，这下已经超出父母的忍耐极限。爸爸和妈妈一起围着大熊狠狠说教起来。大熊一时难以接受，直接推门跑了出去。父母的责骂让他很是伤心，甚至想着干脆一直住在森林里面好了。另一边，蓝胖子找到大熊的小伙伴们，想让他们一起去劝说离家出走的大熊回来。其实刚刚因为大熊被森林教训的胖虎，也因为担心大熊而一起跟了上来。他们刚进入森林就遇到了各种各样的麻烦，还有树叶组成让他们回去的字样。蓝胖子知道这是森林在替大熊打掩护，干脆拿出道具召唤出森林的意志。从中得知，森林非常舍不得大熊这个朋友，一点也不希望别人将他带走。小伙伴们拼命说服森林的意志，告诉他一直留在这里对大熊并没有好处，即使被蝙蝠攻击也依旧不愿意放弃。森林被他们的行为触动了。此时大熊也听到蓝胖子和静香的呼唤走了出来，小伙伴们劝大熊和他们一起回去，但是想到爸爸妈妈生气的样子，大熊还是很害怕，嘴硬的非要留在这里。他再次召唤森林的力量赶走小伙伴们，结果这次出现的蜜蜂却没有攻击伙伴们，而是围着大熊将他赶出了森林。看来森林也是真心希望大熊能够越来越好。看到回来的大熊，熊爸熊妈都显得十分担心。大熊也意识到了自己行为的不妥。蓝胖子将森林最后给予的礼物转交给大熊，他们一起将这枚橡树子种在了院子里。虽然不能一直在一起，但毕竟好朋友之间的心意是相通的。